捷运在哪里？在这里。好棒哦！再来是飞机在哪里？在这里。再来，火车在哪里？火车。在这里。好，再来是计程车。在这里。再来是脚踏车。在这里。再来是公车。在这里。再来是小船。在这里。再来是摩托车。在这里。哇，全部答对喽，好厉害哟！爸爸问说这个什么？火车。哇，好厉害哟！那这个呢？飞机。哇，好厉害哟！这个呢？公车。哇，好厉害哟！这个呢？捷运。太强了！这个呢？摩托车。哇，好厉害哟！这个呢？脚踏车。哇，太强了！这个呢？小船。哇，太强了！最后一个这是什么？计程车。